你知道是谁说话吗？不知道哎，是你说的吗？伟妹，是你说的吗？是你说的，真的。我刚上麦说话了，哇，这个号是你的，这个号也是你的，你有那么多号啊，真的是够笨了，确实有点笨啊，我只有这个，嗯。我只有这个。那刚才那个韦永明上麦那个不是你吗？是不是？那个是不是你？五哥是个傻瓜男人，确实挺傻的，金妹，确实挺傻的。五哥确实挺傻的，不是啊？那个当然不是了。那他上来也不见他说话呀，那个韦永明，我在最上面了，最上面，真的，给我都整懵了，这个东西我也没开过，我真的，我在最上面的，我没开过，我真的是对这个东西不大了解啊，确实也是挺笨的。那你们有时间的话，可以多多教教我。那你关了吧。这个一起又聊这个怎么关的，我还不知道哎，真的，真的还不知道怎么关呢。真的，伟妹是点哪里？我都还不清楚。哦。热聊主题申请列表设置，关闭热聊哦，在这里哦，听歌说话，辩论 PK 什么，刷礼上座，关注上座，语音互动，随便聊聊。原来是这个，你叫妹子好了，自己找，我也是这样。那我是一个新主播，我都没连 PK 我都没 PK 过，其他的这些我哪里知道？欢迎飞花，真的真的确实不知道啊，给你们见笑了，真的。